欢迎来到南明星新闻渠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井柏然归路颜值被质疑，世人只喜欢精致脆弱的美强惨。井柏然归路开播之后，收视率一路飙升，没有我是谁那扣人心弦的情节，也没有自带底盘的流量明星加盟，能在收视率上取得如此傲人的成绩，可以说非常难得。个人看了这部剧感觉很不错，井柏然饰演的陆延辰很符合我心目中的兵哥哥形象，高大强壮，粗糙硬朗，还有令人怦然心动的深情与温柔。看到这部剧时就想到一定会有人攻击井柏然的颜值和状态，果不其然，刚刚看的平台上大家的观剧心得，有好多人在评论井柏然的颜值，众口一词觉得他不够年轻不够帅，与印象中那个花美男差别很大，不明白他为什么演这样一个角色，明显不在他的舒适区呀。其实在井柏然前两天香奈儿看秀时，就有人在攻击他颜值下滑的厉害，并把他和三字顶流也是香奈儿大使做比较，得出的结论是只有三字顶流穿香奈儿才好看。可笑的是，这名三字顶流的粉丝忘了他是用三字顶流的精修和井柏然的生徒做比较，活在精修编织的谎言里太久了，只能用精修自欺欺人也是可笑。三字顶流虽然只有20多岁，但他的生徒状态还真未必比得上井柏然。井柏然不是那种颜值上完美无瑕疵的人，但他胜在气质非常儒雅阳光，有内娱男明星少有的贵气和清爽，这主要表现在他着装的品味上。很多服装他能穿出那种倜傥出尘低调奢华的感觉，而在归路中陆延辰的衣着非常普通，甚至很多时候已经过时，但井柏然依然凭借他阳刚干练文艺的气质穿出了不一样的味道。井柏然其实是不适合寸头的，但为了贴合这个角色，他剪了寸头并增肌，把皮肤晒黑晒粗糙，兵哥哥餐风露宿，戎马孔总，井柏然的形象可以说与陆延辰非常契合。其实井柏然完全可以把自己捯饬得白白的瘦瘦的，头发剪得略长一些，时尚魅惑一些，那么一出镜就能让那些质疑他颜值的人闭上嘴巴。但入圈多年，井柏然始终对表演怀有一颗敬畏之心，如果他顶着一张精致脆弱的脸修车执行任务冲锋陷阵，那么这部剧就真的无法直视了。很多观众还是对有盛世美颜的美强惨有种执念，无论什么类型的剧，看到男主不够帅女主不够美，达不到自己的标准就开喷，而忘了演员为了贴合角色做出的牺牲。归路这部剧，无论井柏然还是谭松韵都不是颜值特别高的人，但他们一个有兵哥哥热血奔张威武阳刚的气质，一个有小家碧玉式的甜美伶俐，二人的演技也都很赞，不是只一味的让观众看自己有多帅多美，而是一切为角色为剧情服务。深情相拥可以抵挡漫天飞雪，井柏然归路良心制作会让大家看到兵哥哥的无私付出和款款深情。30岁迪丽热巴书单曝光，被骂表里不一，喊话退圈风波愈演愈烈。曾几何时，娱乐圈曾掀起过一股退圈潮，不少明星都被网友喊话滚出娱乐圈，袁姗姗、姚笛、董洁都曾是其中一员。但他们或是劣迹艺人，或是演技太拙劣，才让网友十分愤怒。没想到时隔多年，娱乐圈再次掀起喊话依然退圈，针对的居然是90花顶流迪丽热巴。众所周知，迪丽热巴是当之无愧的顶流，无论是其坐拥7800多万的粉丝热度，还是频频出演 S 加大女主，亦或是其昔日摘下过金鹰视后等殊荣，都足以看出她在娱乐圈的地位和热度。如此高人气的明星被喊话退圈，不过源于她的一则采访。迪丽热巴在接受杂志采访时罕见回应了缠绕她许久的怀孕生子风波，她在称这一切是谣言之后，提出自己心中理想的状态，工作的时候就好好工作，但不希望生活中被过度关注。演员只是我的一个职业，下班之后和大家都是一样的。正是这番言论为其带来了退圈风波，有博主自斥其双标脚情不如退圈。知名娱乐博主怒斥其要作品没作品，靠曝光度换取人气了，现在说不想被过度关注，那最好的方式就是退圈。随后网友又扒出迪丽热巴在机场所看的书，斥责其表里不一，退圈风波也愈演愈烈。有网友称看了迪丽热巴杂志采访，忽然想起迪丽热巴在机场拿的一本书，看了这本书的名字，再联想到她的绯闻以及对待绯闻的处理方式，
就好比看着一个208拿着一本如何才能赚到100万。这本书便是由凯特·曼恩所著的《应得的权利》，副标题是男性特权如何伤害女性。导语是拆解日常生活中的厌女逻辑，剖析男性特权如何伤害女性。再联想到此前迪丽热巴生日采访时的变化，网友发现迪丽热巴变了又似乎没变。网友称27岁的迪丽热巴感谢粉丝的支持，丝毫没有觉得粉丝管得太宽，28岁的迪丽热巴却让粉丝把更多精力放在自己身上，言下之意不想被过分关注。网友于是感慨迪丽热巴没变，她骨子里一直野心勃勃，想要流量，渴望权力，可她又变了，之前还能承受相应的争议，如今却连争议都不愿了。也因为如此，喊话迪丽热巴退圈的风波愈演愈烈，不少网友齐发声吐槽迪丽热巴的行径。有人称娱乐圈本身就是曝光率很高的圈，赚钱那么简单，一面挤着头要红要火，一面又舍不得抛弃这个圈子的荣华富贵，要么就退圈找个班赏。还有人斥责迪丽热巴又当又立，完全可以退圈做幕后。不过面对这一切的纷纷扰扰，迪丽热巴没有再做回应。虽然迪丽热巴频繁地露出参加活动，忙不迭的，但依然十分低调。在某品牌活动的现场，迪丽热巴与一众女星和高层合影，身为大咖的迪丽热巴没有理所当然地站在 C 位，反而挤到旁边靠边站，让人直呼太低调。但即便如此，她一袭红裙在一众黑压压的颜色中还是分外抢眼。事实上，三月份以来，迪丽热巴已陆续出席了多个活动，像是要弥补前几个月的亏空，但除了活动，她本人鲜少发声，十分低调。对于喊话迪丽热巴退圈一说，她本人没回应，粉丝也不予理会。虽说作为明星被议论是难免之事，但造谣怀孕生子已超出了议论的范畴，就如同私生窥探爱豆超过了粉丝的范畴一样，显然不应该被接受。希望迪丽热巴拿出更多作品证明自己，堵住悠悠众口吧。